大家好，给大家讲一下苗点。这个皮筋定位颧骨，皮筋上下重合一条线，用这个撑头上下找目标，打高了往低处找，打低了往高。今天怎么有这个点啊？打瓶盖卖苗啊？上机了，铁们。调到10点上啊，可以调动的这个。然后后手定个颧骨位置啊，等一会儿，看了吗？把这个瞄，给大家说一下瞄点啊。新手就是玩大弓门的，用撑头去对准目标，皮筋贴在颧骨，就像这样对准目标就可以中了。好，双击。